昨天由于降雨的原因，我们在庇护所的周围修建了排水沟，又利用沙土、松针和成稀泥填补了庇护所的缝隙。由于无法生火，只能找来野菠萝充饥。哎呀，我的墙！看来我们的墙是扛不住雨水的冲刷，雨一下大，泥就会脱落。你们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为什么泥粘不住呢？看来我们还得想想其他办法了。哎，昨天算是白忙了。我们今天先把这个地方封起来，要不然夜晚风太大了。这是之前我们捡的木板，这上面有很多生锈的铁钉，我们可以利用一下。现在我们把它排列整齐。已经定好了，我们现在把它安装上。这雨现在越下越大，我们只能用这个泡沫垫做一顶帽子，然后我们出去找些吃的。大小刚刚好，走。有了这个帽子，我们就不怕下雨了。由于这几天接连降雨，我们只能摘一些之前发现的仙人掌果充饥了。哎，我们的帽子刮进去了，仙人掌上布满了这种尖刺，很危险的。我要找来棍子把它够出来了。哎，采摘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不要被它扎到。熟透的不易储存，我们再摘一些青的回去。摘了这么多，我们得抓紧回去了，马上就下大雨了。今天还是比较丰盛的，有昨天摘的野菠萝，还有今天摘的仙人掌果。今天可以补充足够的维生素了。仙人掌果我们储存一些，留着不时之需。这个东西千万不能多吃。酸酸甜甜的，特别爽口。兄弟们，给我出个主意，这个围墙应该怎么弄？